从合肥出发到新疆去看大西洋最后一滴眼泪赛里木湖，一条视频告诉你最省钱的攻略。合肥到赛里木湖可以先从新桥机场坐飞机到新疆伊犁，再从伊犁坐大巴到赛里木湖，机票最低2025元，有点小贵。我们可以先从合肥坐 Z595 次列车到乌鲁木齐335元，再从乌鲁木齐坐火车到伊犁81元，再从伊犁坐大巴到赛里木湖49元，只要465元就能看到大西洋的最后一滴眼泪。撒贝宁曾经说过，赛里木湖都没去过，这辈子白活了。赛里木湖位于新疆博尔塔拉蒙古自治州博乐市兰宁伊犁哈萨克自治州，古称西域近海，也叫天山明珠，是5A 级风景区。大西洋最后一滴眼泪，门票70元，区间车60元，海拔2071米，绕湖一圈90公里，背靠雪山，绿草环绕。来到这里，你才能感受到有一种蓝叫赛里木湖。